大家好，我是小赵，今天来这个宠物店给可乐做个造型，然后刚才问了一下，做造型有点贵，要花150元，所以说我用一下它的推子，只需要给它掏20就行了，我自己动手推，大家一会儿可以看一下推的怎么样。因为我前面带的有这个推头，它是6毫米的，所以说可以直接推，不用担心推的长或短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然后也是今天给可乐修毛修坏了，这个150和20块的对比，那个差距真是太大了，这压根儿不能看。好了，回去以后我要多练练，争取下次可以自己给它修造型。有喜欢我的视频可以关注一下。